喂，啊，怎么了？我妈怎么了？你慢点说，慢点说，我妈怎么了？好，好，好，我马上回去。喂，院长，大黄牙急性休克，检查之后啊，发现门腔侵蚀的范围非常广，已经没有办法通过介入手术治疗，只能开刀了。我刚刚呢也通知了胸外和血管段，可是现在林副院长电话打不通呀，因为这个手术需要自体肝移植，林副院长最擅长的就是这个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喂，妹妹。喂，苏院长。怎么了？老林在家吗？他出去了，没带手机。麻烦你，等他回来务必给我回个电话，我有事找他。哎，好的，好的。苏院长的电话都打到我这儿来了，让你给他回个电话。回吧，有什么要紧的事儿别耽误了，啊。没啥要紧的事儿。手术台内的要紧事，证人全都能解决；手术台外的要紧事，我可不敢再管。老院长的病还没好，我不想再给他添堵。上次这么大阵仗，还是给 VIP 患者做手术的时候。这哥可比 VIP 患者厉害多了，人年轻的时候是职业医导，海辰差点被他给闹解散。啊，怎么样？现在什么情况了？大黄羊在家属联系上了吗？联系上了，但电话里他前妻听说他要死了，哈哈大笑3声，把电话给挂了。但他有个儿子，说是出差回不来，管他要医药费，说老家伙自己有钱，典型的众叛亲离。还有其他亲人吗？还有他的老母亲。他母亲还活着？但是老太太全身瘫痪，已经很多年没下过床了。怎么样？联系上了没有？没有，没接电话。会诊结果呢？有了吗？目前最难解决的还是自体肝移植的部分，这个部分不解决都是空谈。哎，你们不要都看着我啊！以往这个级别的手术都是林副院在做，我就跟过几台。我来。你还能来得再慢点吗？主角都是最后登场的。哇，你居然会说冷笑话了！他居然都会说冷笑话了。该患者具有手术根治病灶的机会，但是难度和风险都很大，建议采用体外肝切除和自体鱼肝再植术。谢谢。手术共分3个阶段：载体手术、体外肝脏切除、下腔静脉重建和自体肝移植。这其中载体手术最简单，下腔静脉重建和体外肝移植难度较大。所以手术顺序是：泌尿外科、血管外科，在胸外介入，
最后自体肝移植。自体鱼肝载植术难度很大，你会吗？我只做过一次。手术全程录像，术后鱼形监控，准备手术。收到，收到，收到。器官粘连严重，从解剖第一肝门陷入输入肝脏的血管到全肝阻流血断都十分困难。是啊，受侵害的第一肝门、第二肝门是重要血管纵横交错的基要部位，稍有不慎啊，会致命性大出血。患者需要自体肝移植，证人这方面不太熟，需要您就台。没有树眼啊！这第二肝门在什么位置啊？局部解剖结构混乱得一塌糊涂，什么也看不清楚。牵引线。哎，好了，有树眼了。苏医生真的是太厉害了，不论郑医生需要什么，总能提前一步把手术视野暴露出来。不论是止血钳还是牵引线，配合的太默契了吧？拿得不错，快点做吧，慢腾腾。肝脏切除完毕。关注器官保存页。45分12秒。赵主任，您负责病变部分的切除，我来修复乙肝血管，重建下腔静脉。好的。对普通人来说，都受不了切掉这么大体积的肝脏组织，更何况是这个患者，创伤打击太巨大了。所以说，做这台手术有啥意义啊？当然有意义，而且对于我们术者来说，每一台手术都有它的意义。每一台手术都是在积累成功率。病变部分切除完毕，下腔静脉重建完毕。接下来手术还要很久，还能坚持吗？我可以。我没问题。我也没问题。可以。好，准备自体鱼肝再植。血压53、30，心率120了，生命体征很不稳定。少博，不好意思啊，稳住，输血。谁啊？输血科6号手术室，患者黄阿果需要4个单位红细胞血液。心率太快了，还没有降下来。郑医生，快点出血钳。出血点到底在哪里？为什么会找不到？众人，
你们得快点，我坚持不了多久。郑医生，郑医生，主人，主人快啊！出血点在这里，稳住。一体干移植就好比给停驶状态下的车更换发动机，四体干移植就好比给行驶状态下的车更换发动机。在这同时，一定要确保车不能平稳驾驶。这其中最关键的点是什么？经验。对，经验。全稳住了。出血止住了。林峰越牛，郑哥更牛。准备止血粉、止血粉、止血纱布、止血纱布，冲洗。冲洗。我来吧。你去休息吧，我来。腹腔中洗。止血纱布。恭喜你，郑医生。谢谢。啊？谢我？如果不是你，
我可能还在犹豫。谢谢你让我做出选择。你相信命运吗？我相信。我遇见了陈医生，又遇见了你，这就是命运。当年在这里，是陈医生救了我。若干年之后，我选择从医，成为一名器械护士，来到海城。因为我想让在天上的陈医生看到，当年那个他拼尽全力救活的小女孩，她长大了，她没有瘫痪，她像正常人一样。他学着他的样子，也在拼命的救人。然后来到这里，我又遇见了您，亲自参与您的那些手术，看着您完成那些我做不到的手术。我相信，陈医生在天上一定会为你感到骄傲。他也会为你感到骄傲的。入职海城的第333天，第447台手术。成功！夫人，您今天可真是功不可没，妙手回春。我知道你们几个非常关心我和郑人的关系。我承认，我羡慕过他，也承认嫉妒过他。我还曾经以为我已经老了，不中用了。但是今天这场手术下来，我发现我还行，能够战斗。对于医生来说，手术台就是舞台。现在就把舞台让给年轻人，太早了。夫人，年轻人有体力，我们有经验。今后台上见真章。你怎么这么晚才回来呀？啊，你不是说了吗？你不管医院的事儿了？哪能不管啊？我就知道啊，你忍不住。你是不是又没顾得上吃晚饭呀？哦，可累死我了，困饿交加呀。哎，老婆，我特别想吃锅包肉，想的不行。哎，锅包肉没有。那有啥吃的？爱心汤面1碗，来，趁热吃吧。谢谢老婆。吃。
白妈，我跟你说，我今天看了一台超牛的手术。你个猪头，今天是周六。哎呀妈，学医的周六加班太正常了。啊，想起来啦？相亲。好不容易有个不嫌弃你的，结果你让人家姑娘在饭店等了1下午，你这样怎么找对象啊？你还要不要找对象啊？郑人，这17年，你已经做得够好了。妈，
回来了，没觉得自己少什么东西吧？欢迎回家。500块医生，妈妈，他的是500块医生。鹏鹏，不许乱叫。郑医生你好。你好，您来是有什么事儿吗？我有件事想请教彭家。哦，他的办公室。好。等一下，这个送给你。他想像您一样做医生，我跟他说了，要学习特别好的小朋友才能当医生。他最近学习都进步多了。谢谢。加油。继续做题。进。郑医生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好，彭先生。快坐，快坐，快坐。鹏鹏送你的吧？一天到晚嚷嚷着，让我带他去医院，说一定要亲手送给你。喝水，谢谢。郑医生，找我什么事儿？我想问一下，如果我想直播手术的话，在技术上能不能实现？技术层面已经很成熟了，一般呢是需要直播平台的支持，以及一些运营和推广的成本。但是，是有什么问题吗？手术直播跟别的直播不一样，因为涉及到患者的个人隐私，这是一个比较敏感的话题。那搭载的平台呢，就需要承担相应的风险，所以必须得有平台愿意跟你的团队一起，我们共同承担这个风险，才有操作的可能性。哦，我明白了，谢谢彭先生。打扰了。等等，我倒有个人选，就是我们集团的大老板，他对新鲜事物非常感兴趣，而且人脉广，资源多，也许能帮得上你。我现在就带你去见他。患者的隐私问题不难，手术免费的话，相信很多人会愿意。难点是什么？我嘛，是商人，商人无非是求名和利，我提供了利，我自然要名。能不能说具体些？直播的第一台手术，必须具备3个特点：独创、高难度、有话题，重要的是必须成功。没有医生能保证手术一定能够成功，更何况高难度手术，往往需要的是一整个团队。那等你什么时候能了，再来找我。
医生。郑医生，你好，自我介绍，我姓华，您叫我莹莹就好。这是我的名片。哦，不好意思，郑医生是对香水敏感，那方不方便我们加个微信？你有病？啊？哦，不是，我听说您最近做了一例肝癌晚期介入栓塞术，一例 TIPS 手术都非常成功，恭喜您！我们长风微创是一家新型的微创耗材公司，正在做技术推广宣传，非常愿意资助像郑医生这样优秀的医生。您看一下我们的耗材啊，郑医生，我们今天带了食物来，冯旭辉，快打开给郑医生看看。您看一下我们的郑医生，郑医生。哎，你好。你是苏云苏医生对吧？哦，您是华姐，郑医生要走了。我知道啊，我是华莹莹，这是我的微信，加个好友。大美女加微信是不该拒绝的。好身材保持得很辛苦吧？哦，还好啦，我其实吃的挺多的，就是不胖。好多人也问我秘诀。下次你就回答他们，吃的多又不长胖，秘诀就是骨盆前倾。骨盆前倾？啊？最明显的症状就是臀部后凸，腰臀比 BMI 值和体重都在正常范围，可小腹仍旧前凸。你看你平时爱穿高跟鞋，会使人体重心前移，造成骨盆不正。还有呢？年轻的时候看着怎么着都好，可再过几年你就会发现内脏开始下垂，小腹前凸，臀部横向发展下垂等，走路外八、便秘、痛经、腰酸背疼。当然，这些问题都已经习惯了。不是没有。你胡说！哎，不加微信了啊？把鞋脱了。啊，干什么呀？让你脱就脱。又帮了你一次，还摇头，没良心。欢迎回来，这是老布留给你的。我想要别的东西。什么？目前只是个想法，等完善了再告诉你。苏院长，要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先走了。好。一个两个都不可控。苏院长您好，我在曼欧的事情已经处理完毕，近期就能来报道。请进。郑大夫，忙着呢。有事啊？没啥事儿，我就想问一下，你看我在医院里面住了这么长时间了，我啥时候能回去啊？根据复查结果，还得再观察1周左右。1周？怎么了？没事没事，您忙着，您忙着。我下午来送药的时候没看见人，也没在意。这晚上过来吧，还没看见人。一看他柜子都空了，再去调监控才发现，他趁中午人多的时候偷偷离开了医院。郑主任，他还欠住院费呢。嗨，这回肯定又得扣工资了呀！真是的，怎么能这样？他差多少钱？从我这扣。
我可算是知道了啊，堂堂一个肌肉科大主任，怎么能穷成这样？还欠着我500块不还。感情这么多年，你除了还助学贷款，还一直给患者垫钱呀？别的患者就算了啊，给他点，你的抱怨啊？那你听过后半句吗？你想说你是一直抱怨？小时候只知道以德报怨，长大了才知道还有后半句，一直抱怨。选择从医，希波克拉底誓言就是我们的职，我已经准备好了，你呢？我早就准备好了，你想说什么呀？你的手。苏院长，苏云的手到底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拿不了手术刀？2年前，苏云在北大是心外第一刀吴凤仪教授的得意门生。后来有一次遇到一位晚期扩张性心肌病的患者，对方想做心脏移植，但是又没有合适的供体。研究后决定做左心室减容手术。巴蒂斯塔手术？对，整整11个小时。一开始吴教授做的手术，后来教授体力不支，苏云接的手，切下来302颗心肌。手术成功了，但患者没度过危险期。巴蒂斯塔手术的死亡率确实高达20%。你理解，但患者家属不理解。找他们问责，沮丧中，旁边的消防栓玻璃被打破了。教授摔倒的时候，右手按在了地面的玻璃上。不是苏云的手？不是，是教授的手术上。再也做不了手术了。从那以后，苏云也做不了手术。也就是说，苏云的手本身是没有问题的。对，心理上的。抉择是这个世界上最痛苦的事，但只有当我们面临抉择的时候，才能真正的发现自己是个什么样的人。